莫皮克是一把喷子，这边有辆车的呀，看到没？回头反打了一个，我的乖乖！这一滴血把伊莫皮克给反杀了。伊莫皮克的686两枪好像是空了。聊聊这个刺客信条的，这两队就给我们表演刺客信条上房了是吧？是的。那你现在得穿上我们那个皮肤呀。哦，龙斯科也被击倒了。了。已经冠军格雷。过来先补。哎呦。好的，我懂了。天路今天就最近火的比较火的那个 PM， 然后爷们儿要战斗，今天就是来战斗的。这打得很直接啊，这一波。哇，小童先倒了，老狙一颗雷，炸残了一个，炸倒了一个。现在他进来先打一个急救包，对方兽爷也是被闪了。哎，这个背身出事了呀！匆匆一颗雷又炸倒了老狙。哎，打一个炸一个，只剩旺仔了。旺仔在外面先把小童给补掉。火没扔出去，把自己给烧了。我问题不大了。右边小窗已经进到谷仓里面，十二月打了一个啊，还是被放倒，最后补掉了。感觉应该是发现了十二月这块。嗯，你看三个人一块去的这个二楼。是的。哎，远处又击倒了，刚才又击倒了潘多拉。啊，那四连上。哎，小心！还好 K 的应该炸残了，回去了。这过点要小心呀、啊。没了，这应该是直接带走。四分到账，一圈还没有刷，还可以调整一下。爆了一个大残，小海必须要转一个位置打药。飞机踩上来，七七同时也打一个。天美感觉要溃败了，在往后退，所有人都在往后退，那枪械就越来越集中了呀。亚皮打掉一个。但是补枪太快了，天霸的这一波组织，露露扔了一颗雷啊，但是没什么问题。就刚才那个雷出来的时候，天霸场上有时候很看当时的临时的那种状态和手感，预瞄点找的对不对？对，天路只要不往前走，其实十七有点不太好排他。对，那个反坡有点大，嗯，轻易往前走有点麻烦。对，最关键是天路这一条我可以站开的，啊，十七要硬排这个点成本是比较高的。哎呦，这是 DDT 先出手了、哎、SMS 没有找到机会，有帮手啊，帮我打倒人了，那我不上没有理由啊。嗯，同时圈是往北边走了一点点，靶场被框了一些在里面。好的嘛，这反扑啊，小鹿也没有往高点挂，高点那个厕所我感觉他们之前是能看到的。其实小鹿本来也在底下的，嗯，现在贴到近点，对，先找一波信息嘛，然后哥几个再下去，可能也先得缓缓、嗯、看 4M 后续的这个卡边的处理怎么样。哎，这边要搅起来了呀 ！DT 被两队夹，哎呦，六幺这几枪很准，在镜头之外的地方是放倒了 DT， 放倒 SMS 的一名队员啊，对，打倒了烤鱼。那 DT 扣扣被淘汰之后呢 ，DT 也是率先被淘汰。这边 DT， 想继续去压 SMS，、嗯、但是 SMS 是一个大绕后的枪线，是，这波夹处境。DT 现在变成了被包夹的那一方。对，重要的是两侧高点，西边东边来了两只，来了两只板边队啊。你们这下边打得越嗨，这高点的队伍能拿的分就越多。天霸已经打到了六一，嗯，而且也补掉牛海比 也在路上。对，主要是天霸和牛海比对这波都有想法。哎呦，这波只差一枪，往夜里狂混幺幺九一四血，这是什么雷？这是谁？干了尾的一颗雷砸在了永远头上，太秀了。不过这波还好吧，近点算是把近点的威胁清理掉了。那 4M 其实就相对安全一点。4M 还是保持住了自己的这个话，就怕被打倒人。那两侧高点就真的会被把他们这个位置人抽的稀碎啊。是的，哦 ，Flying 是离十七最近的这个人，一颗雷把小鬼炸倒，而且小鬼身上的武器非常的好，小鬼直接往前顶。哎，这个乙有点上头了，而且小五的位置也很差。那十七也是被悟空，算是被悟空撞掉了吧？嗯，高点接歪也是算有些高点的枪线。天路也进不去，打得挺自信的。天路这是腿着腿着被发现了吗？
哦，楠楠这个位置感觉要被埋住了，埋住。曹操先打一个补雷，这个意识很好啊，趴在一个就是刚好别人探上来之后不会第一优先级排他的位置，对，然后听到脚步之后起身来打。CDG 就削弱了一下 New Happy 的一个就人员，对，然后自己站住高点再慢慢去扩大优势。不过这个下边还有一只满编呀， 4M 也在腿儿，这车要扫吗？扫，这人是两人车，哎呀出事了，身位有点大给他。那 New Happy 的第一优先级是在往里走，过点又被打掉一个小路，这个时候正在对 CDG 出手，是三方之间的制衡。救人呐，有点多了。对，所以现在留给 4M 的时间非常有限。那、现在你看，就是小鹿站这个位置，就是白边，他要吃天霸的枪线 ，CDG 的枪线。对，主要是天霸能活动的范围。也穿了一个这么个东西来到近点，想干嘛？不想扔雷吗？哇，嫂嫂，这几枪。其实天霸两个人来到 4M 的近点，看有没有可能。还来了一点方向啊，主要是崔琦那边也没出枪，雷来了，崔琦一，炸倒一个。崔琦今天这个雷啊，屡建奇功，捏了一会儿，这颗雷弹回来吧，啊，我们要弹到市场弹回来。OK， 没问题。嗯，天霸这一波卡边又成功了，已经来到了八个人头，回头再去架一下 CTG。好、哦、这也是南部打得非常焦灼的一片战场，悟空是先被淘汰，作为就是进圈难度最高的一队伍，因为他们离白圈确实是够远，对，高点又是两只、两只队伍，对，也不能开车了，就悟空这个地方，而且刚才有个兄弟出去一辆车啊、哎、浪费了一辆车，车也没了，人也没了。对，牛 IP 剩了一个兄弟啊，在这个往全中心跑的时候，牛周炳炎没跑了，被留下了，明明还在。嗯，上一把是楠楠，这把是明明。牛 IP 这几局的圈运也真是不好，他能把利益最大化，我人少或者强，然后如果有机会，我还可以依靠自己一个人两个人能做点什么东西啊，还是执行力够高，所以方案啊，对，战术的方案很多，怎么都能打。CTG 那个位置应该是命不久矣啊，动不了，完全动不了，头上拍肉也来了。哎，拍肉这个防区确实是要开始往外封一下了。是的，哎呀，小左被枪了一枪血，一枪倒。长龙先打了一个，然后长龙也倒了。我觉得 KRG 和天霸同时提，他肯定要排你先。但是这个，哎呦，这是 GFI Summer 的枪线。嗯。哇 ，GFI 回撤不太及时啊。能打，不过他三倍镜压得很稳。嗯，在一个比较尴尬的底坡，但是近点的两名队友已经是都没了，也没有扶起来的可能性了。这波对于天霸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。天霸要拿大分。嗯。他现在已经燃起来了，但他还想继续燃。哇、哦、哟，刚刚扶起来。长龙又倒了，刚才救长龙，让 AZ 就花了整个拍整队非常多的时间，就为了把长龙的编制给保住，但现在还是倒了，而且 AZ 也没办法往里进了，这个圈边气势来了呀，气势起来了，挡不住了，明明也忍不住了，出手打了一个，哦 GFI 这个吊人会让他们很难受，原点出枪的效率就是更高，就是更准，又是四打一。